天下午，是1年1度的要去人武部去领这个退役军人的这个礼品，然后今天就给大家拍一个开箱视频啊。往年发过杯子，然后上面有定制的中国人民解放军，比如说某某社区退伍军人纪念。今年我们看看是什么啊？我们现在往这个社区人武部那边去赶。到地方了啊，我进去领一下，看看领个什么。今年是一个包，真的，我就觉得深深的感觉祖国没有忘记我们啊，挺好看的啊，一个正方形的包。然后这边还带充电，有的时候外地去外地去拿车，放个充电宝的话，就是放在里面，然后有个线放在外面的，还挺方便的。正好放个气膜仪，放个手电筒，工具放在里面，挺实用的啊。Later， 回来了啊！一些老粉知道吗？就是我们这个团队的特色就是清一色的都是退伍军人，不逢年不逢节，但准备明天去放假。8·1建军节嘛，既然讲要放假嘛，之前肯定要把工作做好。收了一台观致5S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收了一台瑞虎7。我们先去拿资料带大家看车吧，毕竟我们是一个看车的栏目，内容要垂直。现在大家看刚到场地的虎7。哦对。还搞了一个基建，就是买了个冰箱，一直讲买冰箱。上次机插的客户来，提车的时候喝的都是这种有点发热的水了。然后现在不管是葡萄、西瓜，还有这个矿泉水，都冰了一点，给粉丝们备好啊。毕竟有很多粉丝都是很远的地方赶过来的，我觉得这种基建是必须要做的。然后准备把照片墙重新搞一下，比较乱，照片重新洗了一下，镀了个膜，用一个那个装饰板贴在上面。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啊，就让我想到就是士兵突击上面史进跟许三多讲的，饭要一口一口吃，事情要一件一件做啊。只要今天比昨天好，这也就是进步啊。不管是工作室的日常工作，还是讲我们做的一点一点基建，一点点慢慢在变好吧。其他的话不讲，带大家看车啊，因为经典那句话，人能扛得住，手机扛不住，手机一会儿就高温。虎7先到场地，我们就先聊虎7。观致5S应该是明后天到啊。其实虎7这几年我卖的比较多的，你看这个17款自动挡的瑞虎7啊，17款，包括这个是16款，就是最经典的虎7，也是就是粉丝们评价的所有的瑞虎系列里面，瑞虎7颜值最高，包括各方面应该算是比较出色，也是大家接受程度最高的一款车型。老款的虎7，这个是陶志丹已经马上要发走的，然后就到粉丝们比较喜欢多的，要么就是新款的 1.6T 的自动挡的7速湿式双离合的虎7，然后这种 1.5T 的手动挡比较新款的虎7也是我们第一次搞，这个是20款的手动 1.5T 精英，20年6月份上牌。然后待会大家看配置，首先介绍一下这款车吧。20款的瑞虎7是基于奇瑞的新平台啊，叫 TEX 平台，不管是底盘的调教，还是车子各方面其他的一些相比于老款的提升，我觉得都还算是在20年的时候比较有竞争力的一款，就是家用紧凑型的 SUV。然后车高度是1746。车长呢是4.5米，它比瑞虎8短了有20公分。但是待会儿坐进去给大家看空间啊，因为这个车初检的时候我去看的，也开了一段时间。就是刚才讲是基于新平台嘛，不管是发动机、变速箱这种匹配程度，作为一个手动挡车型啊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出色的。其次呢，就是包括底盘，我觉得它很软，它比老款的这种虎7稍微要软一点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啊，它基于新平台打造的嘛。然后我们一起在聊这款车的时候，就讲每台车的卖点嘛，它的标签就比较稀有。第一，这个颜色一般是白色或者黑色比较多，然后这个叫碧玉蓝。碧玉蓝呢，就是当时就是奇瑞官方给出的这个定义嘛，因为毕竟是基于新平台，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它比老款虎7是做了很大一部分提升的。首先这个颜色比较稀有，第二个呢，20年的要么是 1.5T 的6速干式双离合的瑞虎7，什么神行1号、神行2号，要么就是 1.6T 的就自动挡的7速湿式双离合的虎7，然后这个 1.5T 的手动挡。虎7还是比较少的，就作为二手车的话，这个保有量还是比较少的。20年的手动挡 1.5T 精英，这个就拿到了啊。所以讲，不管是颜色还是讲这款车型，就是二手车，我觉得确实还是比较稀有的。这个叫日耀星河式的前脸，6边形的这个前脸，然后矩阵式这种点缀，像那个8P 的星空网一样，对吧？你一看就知道这个是瑞虎7。然后比如说星空网点缀的那个就是瑞虎8P，原厂标配的这个轮毂也是熏黑的啊。就配这个颜色的话，我觉得从前脸去看，眯眯眼的这个灯，啊，它近光远光都是 LED 的啊，所以就晚上的时候肯定比卤素要亮多了。
觉得外观上面还是比较好看的啊，还是可以的。包括车身这个线条，如果没有车身这个线条的话，我觉得就有点像5X一样，比较臃肿，比较肥了。这个线条看起来还是有点肌肉感。这台精英版是一个中配啊，91900的指导价，比它低一个配置8万多的指导价，然后比它高一个配置是手动豪华，然后中配版本它的配置也还好吧，作为一台家用紧凑型的 SUV。什么？刚才有无钥匙进入、ESP、上坡辅助、陡坡缓降、电子手刹、自动驻车、10.25寸的这个大屏。这个大屏其实就跟虎8的大屏是一样，2.0的奇瑞的这个智云系统，流畅度还是不错，然后也带 CarPlay、CarLife 这样的一些功能。家用肯定是够了，黑底白针，然后中间这个位置它是带胎压监测的啊。这个中控台设计，前面是搪塑的软包，然后镀铬饰条，加上红黑相间的这个软皮，看起来就是毕竟是20年的车嘛，就是说不至于那么 low。空调的制空系统是触摸式的啊，比较简单。储物空间也还可以，这边有一个比较大的储物箱，就是放一些大的东西，然后2个 USB 接口，手机放在里面充电也是比较方便的。啊，后排带一个后排出风口啊。就是说，我觉得像这种小的这种设计，这种标签的话，还是比较适合家用出行的时候，一家人带一个全景的天窗。就像上次有粉丝问我们，蔡哥到底要不要买带天窗的 SUV？ 我觉得 SUV 的话，肯定要买天窗吧，对吧？一家人出去的时候，或者晚上的时候看星星、看月亮，或者出去的时候，这个心情也好一点，光线也好一点。高度是1746，跟虎8是一样的1.7米，所以讲它跟虎8的头顶的内部空间是一样的。就比如说对于我这种1.8米身高的人来讲，你家里人个子比较高的话。还是比较友好的，一拳多一点的距离，然后前排我的驾驶位，膝盖也是一拳多一点的距离，空间还是够用的。虽然说紧凑型 SUV， 但是它的内部空间没有牺牲，可能我会觉得它的后备箱稍微要小一点，待会带大家看。然后中间这个门槛好评，我不喜欢中间有门槛的，说过很多次。中间坐这样的一个人的话，就有 SUV 的属性了，够坐够用啊。座椅的皮质比较软，2.67米的轴距，比瑞虎8也就短了3厘米。空间的实用性还不错，看一下后备箱空间啊。轮拱这一部分占的空间比较小，就是放行李箱的话可以堆4个。虽然说是紧凑型的 SUV， 但是实际的空间上面，我觉得都还是够用的。然后贯穿式的尾灯，但很讨厌啊！昨天车子拿回来的时候，这个后面的这个雨刮器还在，就早上一过来我去取完人5部的这个礼物之后就没有了，到时候还要搞一个雨刮器。然后车子给大家介绍一下车况。目前的话，金属面都是原漆。我们第一遍初检我做的，然后评估师也做了第2遍复检了，底盘也都看过了。只有保险杠这边是有刮蹭的，因为是塑料件嘛，我们就不用去问粉丝的意见了。这样的话放在上面毕竟是很丑，这个地方肯定是要做漆的。这金属面都是原漆，像今天稍微阳光还不错啊，金属面应该是反光的这个状态。介绍一下动力吧，因为是基于新的平台啊。就可能是我的心理作用，我感觉它的发动机也是 4T15C 嘛，就是我之前给大家看过的手动挡瑞虎8，包括像这边的捷途 X90、X70手动挡都用的是这一款发动机，全铝的钢体、铸铁的钢盖，就耐热性、稳定性是相当不错的。我在网上也去看做功课，据说发动机变速箱的这种匹配性做了一些优化，毕竟是新的 T1X 的这个平台嘛。然后6速的手动挡车型，在高速上面油耗开到了大概6.8。还是省油，还是比较省油的，这一点不得不佩服奇瑞的这个技术啊。我觉得最大的体验就是它的底盘比较软，刚才讲了嘛，带一个天窗出去的时候一家人比较方便。还有一点，它的底盘离地间隙是19公分多，19.6厘米，接近20公分的离地间隙了。所以说这种通过性的话，我们在出去玩的时候，安全感还是十足的。最后跟大家讲一下价格，91900的指导价，当时上路的时候应该也要8、9万。叫 1.5T 的手动精英版，然后我们的收车价格是48000几，就加来回的这个路费，然后加上落户的一个费用，应该到49000了。然后准备挂价的话，大概在53000、4这个区间。这个价格呢，可以给大家去做参考。如果说有同款车型，你觉得车况更好的，也可以去买。然后我觉得这款车，到场地来的话，大家接受程度应该也很高啊。我这台车就给大家聊到这里吧。保险杠还要去做漆，然后给它定一个后雨刮的那个雨刮器。今天是特殊的形式，给大家做个结尾吧。啊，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蔡哥，我们下期见。